的那种心态不一样，就是很少有人，就是要么有的人觉得老师现在咳成这样，怎么了？不知道，茫然的。但是家人不行，就是老妈是，哎呀啊，你又咳嗽了，啊，你的痰又排不出来，哎呀，我这堵住了。老妈是眼出长笑的那种，龙哥是啪啪啪啪拍两下没出来，然后他就想起以前。在医院里面都找得了，就是过去心生出来了，一下子不行了，又觉得就是这种，他因为我在医院病的时候痰咳不出来，他已经习惯，他就觉得很累，就是我要痰咳不出来，他就很累，因为在医院里边那种累已经他累了，不是很长时间在医院，这个事情对他是最累的，痰排不出来，而且很容易死掉嘛。就卡在那个时候是卡中间，所以他就这个痰一不出来，医生很紧张，他也很紧张，然后就成了我痰出不来的时候，他很累，知道吧？他不是说紧张，他是累，一下子就没力了，就那，这就是过去的信息呀。要是大姐在这儿了，就是你看吧，那满眼的悲怜，看着你，然后就是，哎呀，那妈又咳不出痰了，姐能帮你干点啥呢？怎么办呢？你看，你要不赶紧回去睡觉去吧，以为睡觉就痰就出了，还有不断的，哎呀，能帮你做点啥？你啥也别做了，姐来做吧，就是那种眼神，哎，然后你就累了，他在这儿一动念，你就知，然后到时有的人，哎呀，老师现在还咳成这样，修行修的是什么样啊？为什么修这么久还咳嗽啊？他就动念，然后这个算修成没修成啊？这个算什么呢？有的是，哎呀，老师这样子别一下子死了吧，死了还没人接应我们呢。大部分人是无念，有一些人是对老师这个修正有疑惑，你这样咳不断，怎么老是治不好自己的病啊？但大部分是无念的，老师咋了？老师咋了？怎么又咳了？呛了？吃辣椒了？吃啥了？怎么又咳住了呢？哎，很多人还是就是痰啊，你说是痰堵了，痰啊，对痰他是没概念的，怎么他一口痰怎么能咳呢？然后他就觉得很轻，这个病很轻，痰堵是很轻的一个病，但是对龙哥这个痰堵是很重的一个病，因为他有印记嘛。还有一些人关心你，只不过就是说，哎呀，太累了，老师，你看你说话太多了，你太累了，哎呀，你，然后很累，然后他就头脑里边生出你很累的那个像，然后你就累了，然后你就是一口痰没痰出来，就没别的，就是想得多嘛，其实啥也不是嘛，就是人就是这样的，是吧？人到了一定年龄，生老病死，这就是病嘛，病相嘛，是吧？难道佛说的人生无常就是这样嘛，是吧？是你头脑中永远有个佛像放不下，你脑中永远有个光彩照人的，你准备要是修成那样，你是今生达不成的。我告诉你，先把那个像放下，病了就病了，病了就治疗，知道吧？如果不病，你就好好修，珍惜你健康的身体；病了就去治疗。但是你这个工具不是成住坏空，迟早会空的。你不要留恋这个肉体，这个肉体肯定会老会死，但是你的心会成道，没有问题。但是说你说能把这个肉体工具啊，也能修的气脉全部能修到说是长生不老、流行住世，那叫说几百年、几千年不走也有可能。但是几千年又怎么样，是吧？你留几千年，一些很多。有些禅宗祖师爷或者以前印度那些佛教祖师爷留800年啊，彭祖这些，道教不是有彭祖800岁吗？千岁保长，要千岁啊，还有谁？印度佛教里边有谁？那些都700、800岁吧，他最后还是选择走，这也没啥意思，成住坏空。所以释迦牟尼佛也最后也实现了老啊、死啊这些病啊。老师，为什么老妈一起那个心念你就不行了？也没有，就是说老妈，我是说周围的心念你会察觉到吗？你不会做影响？我顾不上不行，因为咳不出来，他顾不上，就是说，他有时候为啥？有时候我说你要身体不好，你会远离老妈他们，就是他那种关心，但是都能关心，你不是说老妈关心，但他关心的时候，他就影响到他自己了。
他马上关心他，你还没堵着，他堵了，他就心脏不行了，然后肺也堵上了，他就，所以你离开他，你不是说怕他，你知道他不行的，是吧？你就得是，本身你咳出没事了，哎，完了你咳出来了，他躺在那，但反正尽量不要病，他病了也没事，就是这样，就尽量的身体不要有病，但是病了也没啥大不了，就是这样，就是病了就治呗，是吧？就算是疑难杂症又怎么样？就算是癌症又怎么样？真的无所谓。病那就叫病，活在当下就是说，哎，你能治就治。说我得了一种病，这个世界的医药什么达不到了，抬的就这样了，是吧？继续修呗。但是不要因为说你病了去说，哎，就怀疑这佛教，怀疑佛法，怀疑你修行，怀疑所有的一切。其实所有的怀疑，不过来自于你的过去修为来信。就每个人对一个痰的那种反应，就真的是想得多。但是一个医生，如果是站在一个医生的角度，那他咳不出痰，马上知道是什么推理。但是你越急越情绪化，你越帮不上忙。所以为什么亲人有时候帮不上忙是这样？亲人太心疼你了，觉得他马上揪起来了，他那些揪，你越亲密关系越不行。你平平的医生为什么对病人就很冷？其实他是不是他要仔细的，对他来说没有人情，他只是分析你的病情，对他你对他只是病情，他是痰为什么咳不出？支气管炎，支气管炎用什么药？他在脑子都开始想了，他不会说，哎呀，不会去揣度，哎呀这样那样，是不是？但是我们都是修行嘛，带着朋友，因为揣度很多东西。但这都不是利于修行的，但是恰恰是修行是让你放下病情，放下佛像的，破佛像视线病是最好的，因为是啊，你的佛像太重了，你每个人在修道路上对佛的那种佛菩萨的那种强烈的那种认知，他一定要有点什么他才像嘛，慈悲心一定要显现出来，稍稍不对了，觉得他不像我想象的慈悲就不对了。佛像你头脑中光彩夺目的照人的慈悲的，一定要照着像个什么？哪个像？你要有那些像，永远成不了。我告诉你，迟早的放，迟早你得从沉住坏空里边、生灭变化里边看到涅槃，就从这些像里边证悟菩提，就是从这些。你不要舍弃你那个身体，认为自己是不圆满的，认为这个是有缺陷的，是你的心有缺失感。你的心里边永远在追逐，你心有缺失感，你觉得你才是有缺陷的。其实病都是圆满的，只不过是病就像天上的乌有一样，难道天空不圆满？我们心的这个，因为我们是三维角度，心的这个缺失感太重了。其实始终是心在圆满，所有的修行就是心在圆满，一直到最后。当然，并不是件好现象，但是尽量不要病吧。就是病了，最主要是我现在是说病了也没啥，所以贪嗔痴慢也没啥也不怕。病都没啥的话，你那些痛苦烦恼怕啥呢？怕成不了佛呢？习气欲望也不怕，就那样，不影响你心的圆满。所以你慢慢的修，啥也不影响，有什么成不了。你要想变成一个什么什么就很难，但是圆满，圆满是你本质具足的。如果你破不掉佛像，你总想，因为人类是攀比观，你总想变成一个你头脑中的佛，自在的那个东西啊，光彩夺目的东西呢，你今生很难达成。我告诉你，今生你生世世也达不成，这你就错了，那已经见地错了。没有寻找，本来就在那儿，看清楚那个本来有的，认识到你那个本来有的，认清楚就 OK， 就是不断的认识自己是谁，我是谁，自己是什么样的。你会发现所有的问题都在你在分别，过去性、未来性不断的在动。其实你不动，慢慢就呈现出来。比如这个病是什么，你怎么知道是什么？都是你下的定义。但是也不是说不治是错的。是不是？那每个人的看法就都不对，其实都有问题。就那种乱动啊，他那种不断的乱动啊，认知一个事情的乱动啊，